印度又越线了。8月31号，印军破坏前期双方多层级会谈会晤达成的共识，在班公湖南岸热钦山口附近再次非法越线占控，公然挑衅，造成边境局势紧张。对于这样的印度，我能说什么呢？好，昭和印度很有精神。美国搞民粹法西斯就图一乐，真法西斯还得看印度。上世纪伟大导师想了10天10夜都想不明白的事情，这个世纪还得继续想下去。北美匪帮是明明白白的反动派，看得见的敌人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也就罢了，但印度却是个薛定谔的法西斯，一直黏在你身边的狗皮膏药，跳进来跳进去的方糖镜，你看着他恶心，却也没有更好的办法。美军看到我国两发东风快递在南海的使命必达，都吓得老实了很久，不敢派舰队来耀武扬威，但印度一点都不怕，似乎他们真有天神保佑，恒河水护体一样。讲得夸张一点，你把美国揍了，无论是朋友还是敌人都会竖起大拇指夸你一句纯爷们儿真汉子，你要是挥挥手不小心甩了印度一巴掌，国际上只会嘲笑指责你，就知道吓唬一个可怜的卖凉粉的。所以为啥我们说美国好灭，印度难亡？美国虽然强大，但他们没有民族共识，很难举国动员起来。但印度不同，印度是有民族共识的，起码是有印度教共识的，所以印度可以玩民族主义，可以玩举国动员。上一次冲突之后，印度民间就在铺天盖地骂莫迪卖国，于是莫迪得证明自己没有卖国，才能继续统治下去。想起来就好笑，莫迪本就是一个以法西斯民粹上台的政客，居然还要被印度真民粹喷软弱无能。由此可见这个世界的荒诞，你得佩服印度，美国一点都不伟大，印度其实是有点伟大的。印度第二季度国内生产总值比去年同期下降了 23.9%， 这是自1996年开始发布季度数据以来的最大跌幅。金融服务印度主导服务业与去年同期相比下降了 5.3%， 贸易、酒店、运输和通讯下降 47%， 制造业萎缩了 39.3%， 而建筑业萎缩了 50.3%， 矿业产量下降 23.3%， 电力和天然气下降 7%， 再加上新冠疫情确诊365万，死亡65000人，这样的国内经济民生状况换了其他的国家，可能执政党派早就滚蛋下台了，人民早就揭竿而起了。你看美国都搞得全国骚乱，到处枪声，红脖子玩吃鸡，黑人零元购，印度作为豪华版美国自然是不甘人后。印度国内的骚乱一点不下于美国，从8月13号开始，印度班加罗尔就开始发生暴力骚乱，但是印度警察比美国警察武得充沛，人家直接在示威人群中开枪，真枪实弹打死3个，可见印度统治阶级的铁腕和果断。对内经济糜烂，民生艰难，自然就会对外昭和，转移矛盾，这是帝国主义的传统异能。昭和国家的特点就是宁可做帝国主义的狗，也不做第三世界的朋友。原本中印都是后发国家，发展中国家都不属于西方文明圈，本来都是全球资本主义体系下被剥削被压迫的对象，结果印度不是团结队友共同对抗帝国主义，而是反过来做帝国主义的狗，伤害第三世界的朋友。除了印度人，没有人觉得印度能够打赢中国。1962年，尼赫鲁已经试过了，抓住最好的时机入侵刚刚遭遇自然灾害的中国。那时候的印度还有美国、苏联两大超级大国提供武器和军事顾问。当年的印度号称第三世界领袖，不可一世，悍然越过边界，在西段全线向前推进，宣称尼赫鲁取得了拿破仑式的大胆的规划所取得的独一无二的胜利。1962年的尼赫鲁得意忘形，一再悍然拒绝中国政府多次提出的和平谈判、解决边界问题的建议，决心铤而走险，诉诸武力。尼赫鲁说要把中国军队从印军侵占的中国领土上清除掉，当时的印度国防部长则宣称要从中国打到最后一个人、最后一支枪，因为印度来势汹汹，印军又在二战中跟随英军作战过，又有美国、苏联援助，于是我军对他们颇为重视，认真准备了一下，战前认真分析了对手，准备拿出来杀手锏，采用擅长的穿插战术对他们进行分割包围。当年西藏军区前指司令员张国华在作战会议上指出，我们当面的对手虽是印度的王牌部队，但比不上蒋介石军队的主力，我们要在战略上藐视敌人，在战术上重视敌人，要拿出解放战争中打国民党第181旅和第11师的劲头来，准备打大仗、打硬仗、打恶仗，还要准备打第二仗、第三仗，但最终结果却令人大跌眼镜。对印自卫反击战总共历时32天，但真正的作战时间仅有15天，而在这15天的时间里，解放军部队就击溃了印度军队，缴获了各种火炮380门、各种枪支6403柄，共毙俘印军8700余人，还发生了解放军一个炊事班俘虏印军一个营的奇迹。这战斗力不要说和国民党五大主力比了，也就是个地方军阀部队的水平，无组织、无纪律、无战斗意志和战术素养。
前不久，印度有人说，今天的印度不是1962年的印度了。确实，今天的印度看起来豪华得很，有导弹，有飞机，有坦克，有航母，可惜还是万国牌。法国的飞机，美国的坦克，俄罗斯的军舰，几大列强伺候他一个。印度没有钱养活自己的民众抗击疫情，却有钱高价买帝国主义的破烂货，在边境上穷兵黩武，把200,000军队压在高原上。我看等到冬天来了，大雪封山，他们吃什么？印度的昭和和日本的昭和、美国的法西斯化还不同，日本美国做事情还是有逻辑可循的，人家军部独走，特朗普搞民粹，都是为了利益，有着明确的战略目标，你且不管它合理不合理，人家好歹做过沙盘推演。但印度搞事情是不需要逻辑，不需要战略，更不需要目标的。他不关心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他也不在乎对手有多强大，他更不在乎自己的国内危机、后勤保障、军事实力、工业生产力。打仗吗？不就是印度神话电视剧里那种毗湿奴从天而降，天舞宝轮，湿婆跳一曲舞，敌人就灰飞烟灭。就算今天打不赢，几十年后印度人民都会以为印度打赢了。我劝大家不要盲目乐观，你或许可以打赢印度，但你永远变不赢印度。